三文鱼自由，哈哈，又来选三文鱼自助了。待切的三文鱼，天呐，整条的耶，这不比吃自助爽？云南，上回不是吃着腻吗？来，我给你来个解腻的汁儿，看看这厚度，这也太美妙了。看看，虽然这儿路途稍微有点远，但是建议你们都11点来，工作日了。哇，开始手握趴了。谢谢。三文鱼手握，这个也是自助里的。看这个带点香菜的，这是从我自己带的那个汁儿里捞出来的。其实我觉得我调的汁儿还挺好吃的。跟这儿吃完了，就在家只想切买整块的三文鱼切。下次可以买一个整片的切三文鱼条、面条，单点的小凉菜。毕竟三文鱼脂肪多，还是有点腻的。来吃个手握。别吃我，我先不吃了。哦，汤人太多了，我的灯有点亮。我要关上了。下次我们要是再来，就带个秤来。如果你们幸运的话，还能赶上炸红薯。热的乌冬面收尾了。小米辣、香菜，放一点生抽、蒜末，这个是直接可以泡虾泡蟹的醉卤汁儿，加一点醉蟹汁儿，加点清水，一片柠檬，把籽儿去了。好了，这个坛子肉的厚度，师傅看了想打人。坛子肉打包的正确方式：人肉快递。坛子肉这个东西吧，它真的是在店里吃刚烤出来的烧饼会更好一些，因为烧饼脆嘛。但是好多人就是喜欢打包带走回家吃，所以今天我来教你们一下，在家怎么热。这个是打包回来的肘子，是夹好了的。这个盒里的是坛子肉，烧饼是切开口的，回来自己夹，这样攥一下，压紧，装进去之后压一下，嘿嘿。因为肉是凉的，它特别好塑形，巨大一个。空气炸锅最近真的是太火了，不过它真的是热烧饼一绝。这是刚热好的坛子肉，烧饼是脆的、酥的，刚热完的，闻着就香。肘子的也好了。我可喜欢抠热烧饼上面那层芝麻吃。如果你不嫌麻烦的话，就买这种白饼和肉分着放的。如果家里没有空气炸锅的话，拿电饼铛热一下，微波炉热一下，其实都行。看看这个肘子流油了，天哪，肉都要溢出来了。单买的肉，单买的烧饼，肉贼多。哇，你得跟着我肉夹，给我把那个肉买了。我们是同时。和肘子肉真美。瞪我。还成可乐喝别肉多那种。当然了，我家的都是爱。这边不会是早点一条街吧？你看看，大早起的就这么香。先搁这儿买个油条，一会儿去吃豆腐脑，去买个能灌鸡蛋的，好啦。哦，它是炸一面，然后灌鸡蛋再炸。这边还有好多粥啊、汤啊什么的。那个烙的是油饼吗？对。哦，其实感觉这边卖的都差不太多。我觉得我连拼桌都没地儿坐。我要一碗鸡汁豆腐脑，然后跟这儿吃。炸的也有鸡蛋布袋是吗？有鸡蛋布袋，有饼。能加俩鸡蛋吗？行，那加鸡蛋，省了时间做饭。行，没事。就是加了2个鸡蛋的鸡蛋布袋，还有我的整碗豆腐脑，它是一整块豆腐。我吃过那么多地方的豆腐脑，都没有见过这样的。第一口给我来了一口好重的香油味。你看着它
颜色不深，但是它也不是清淡，它不是寡淡的那种。它这个蒸的好嫩呀，就跟我们那边大桶里打的那种似的。哦，它比我们那边好多大桶蒸的都嫩。然后那边有个大蒸锅，然后拿出来之后给你浇那些什么咸菜、黄豆、香菜，还有最后有一勺肉汤。2个鸡蛋的劲儿好看，刚炸刚出锅，好嫩啊！对，杠子油条，它好油啊，也加了个鸡蛋。你也加进来？对。大包吧？是。隔壁都有鸡蛋饭，然后做的那个豆浆啊也喝。本来还想买个油饼，吃不下去。哎呀，你搁劲儿吃，你本来能瘦的。虽然都是北方，但我们那边的咸豆腐脑就都是卤子，很厚重的多了馅的卤子。天津的话还加麻酱腐乳什么的，但这种鸡汁的我确实是没有见过。油条从这儿灌进去的鸡蛋会有点那种鸡蛋絮絮，好吃呀。他们这2个外皮都是酥的，但我觉得油条的话，它这个会更稍微硬一点点。我个人还是喜欢鸡蛋布袋多一点，但是就是它这个味道比较淡，我感觉配胡辣汤蘸着胡辣汤应该更好吃，或者蘸个2餐。其实我看到那个油饼也可香了，我也想要，但是我吃不了。来齐齐哈尔不吃恭候夹肉算是白来了，1块肉塞完我整张嘴。去我这家排队10点我就来了，要等到11点左右，火生好了，按照先来后到的顺序点餐。袋儿签称重60一斤，这几点收呀？晚上没了就收呗。这是我的2串，我天，好大的串！看我的胳膊，10块钱一个的鸡架子，但是肉真的挺多的。看这个皮，感觉应该也是熏过的那种。宫保夹肉它是手烤的，就是中间还会加一些洋葱。它是1块肉就能占满你整个口腔的那种大。你看它这个白白的，但它不是说纯肥肉，它是连筋的。它是又滑又糯，还带点那个筋的弹。每桌都会配这个干辣椒面，是片片的这种。如果你不太能吃辣，可以先好的时候不放，然后自己蘸。这个瘦一点的是上脑，这个就是生烤的串啊。哎呀，恭候好吃，会更有嚼劲一些。我怕腻了，点了盘大白蒜，还有这个蒜茄子，感觉是蒸的茄泥，哎，它都切成小块了呀。他们家这凉菜就是你点完了都给你放这个大托盘里。哦，明明上次在自助盒饭已经被蒜茄子上过一颗，这不信邪。还是真的咸呀。跟我一张嘴差不多的。11点，工作日已经拿到了9号了，全是人，所以你们如果有想吃的话，最好还是就是开餐之前来。